派驻在澎湖的海巡署屏东舰18号出发前往马祖支援。原本他负责的海域改由高雄舰、台南舰来驻防，吨位都比屏东舰还大。但是澎湖在地的居民却不乐见，认为当初屏东舰上大多都是澎湖子弟，比较熟悉附近的海域，现在却被调派到马祖，不太适合。海巡署派驻在澎湖的1000吨级巡防舰屏东舰18号出发前往马祖支援5天，改由高雄舰跟台南舰驻防澎湖海域，让在地人听了都觉得怪怪的。南马走我就感觉怪怪。最好是再建造新的啦，不然呢名不正言不顺啊。居民疑惑，澎湖离马祖这么远，怎么会从澎湖派舰艇去支援？认为不太合理。屏东舰也都了解，而且去了好几次的驱赶那个大陆抽沙的那种盗采砂石的一种渔船哦，所以说我相信对澎湖的海域是很清楚，而且又明了。澎湖县议会副议长陈双全更质疑，屏东舰上大多都是熟悉当地海域的澎湖子弟，这回被远派到陌生的马祖，而从高雄调派来支援的，也对澎湖海域不熟悉，落得两头空。澎湖风很大，所以一下就移到高雄把高雄比较大的屏东舰1000吨在这边。海巡署回应，考量到最近风力增强，大吨位的船才可以执行勤务，才会有新的船艇调配。未来也会考量地方的声音，提升执法效率。记者澎湖综合报道。